讨厌因内底有一个教地理的老师，啊是安怎伊就讨厌因教地理的老师，因为因这老师讲到讲的翻白眼，啊即马的因祖囝那个感觉很不好。我说你那个戴口罩，你翻白眼，咱看不出来但是当我今仔日无戴口罩的时候，我翻白眼，翻我是翻白眼，我这个祖囝心内就无欢喜，够歹讲啊！结果咱这拢头4个祖囝呢比着学第几岁，上课你敢会认真？你敢会认真？因为伊逐日都台湾等老师，这老师定是要做伊上讨厌的动作，叫做翻白眼。所以有一天，伊的心情就歹啊，回去，做歹啊。然后呢，阮老师就讲，祖囝你那是安怎？妈，伊敢知影？够讨厌！我这老师真正，我叫伊摆来上课啊，你上课上到翻白眼，够歹看。结果呢，阮老师就错觉，祖囝，你敢知？你安怎？你翻白眼啊！好，这个祖囝错一下，哈，我哪有翻白眼？我靠，可能做我上讨厌的动作。讲伊真嘿，咱今仔日有一项物件，叫做瘾，今仔日这女孩子一堆目睭内底，不是目睭内底，目睭外口，去看着因老师的行为，伊就讨厌，伊怎甲定？有一日，咱讲这3科比，老师翻白眼，结果伊嘛翻白眼哦。来，老师在翻白眼，是不是伊心内底一定有一个这种的心念伊较有限？各位大家不要小看这个瘾，这个科比，当伊有这个瘾了后，有他刚刚讲上恐怖的就是。其实咱人唔知影，就是伊连伊这个心念拢甲可比过啦，伊唔知呢。这会当对来讲，我大久命后面敢会愈来愈少，有嘛但是因仔日有时阵，咱若看见最讨厌的人，你是不是三不五时的？咱的重点其实咱就讨厌，但是最奇怪呢。我就甲 focus 伊身躯，我重点我总要动伊的身躯，然后我就是咧看伊，我就讨厌一点。各位请先注意了，你最讨厌的那一点，会印到你的心里面哦。莫名其妙恐怖的，然后印回你的心内底哦，恐怖啊！所以呢，咱讲咱人囡仔日，咱爱堵塞咱家己的心念，咱爱堵塞咱的六根。咱总是在咱多数的堵塞的这个所在，咱人安怎呢？咱人爱有一个基础。那么这个基础呢，咱讲咱人的基础，就是咱人的这个在咱人的自信的时阵，咱人的清净呢，但是当咱囡仔日，咱的基础并不是咱阁无法度听为这个咱的自信的时阵，咱就爱去拿捏咱的分寸。如果咱讲，咱要堵塞咱的六根，结果咱掠了小灵，结果咱人绝对散漫，但是当咱囡仔日越起，结果咱囡仔日小暗的时阵呢，你唔知这道理吗？咱人道理就是安尼做，咱做坚持哦，坚持我所想的，咱人就是安尼做，咱甲家己比较有教是这个表达，你一定要符合我所想的，安尼靠哈，我看袂落啊，你唔知我看袂落吗？你就开始对咯，比较到尾啊，咱人数总有一个票，人讲高票。甚至外票就出来了啊！甚至呢，当我们今天不太紧的时候，想到我要咱来收缩开上面，干脆就不要给他看了，都不要给他听了。譬如讲，人会拢收，
你就是安怎？莫去管遐济啦，莫去想遐济啦，当作无看到就好啊啦。当作无看到代志敢有发生？啊，譬如讲你咱去管理一间公司，头家迄项目啊上无啥正常的，当作无看到就好啦，咱人红听就无走。你感觉敢有问题出来？敢有问题出来？对哦，当咱去受伤了、伤案的时阵，到尾来发生两字。叫做修案，在咱人的过程当中，第三无人要插咱啊，无人要插咱啊，是安怎？因为咱伤严啊，严格啊，无人敢来讲话啊，无人较肯建议啊，嘛无人较肯做伙，修案嘛，吼啊，甚至呢，咱袂人担这台车内底，吼，伊都他看也不听，吼，不看也不听哦，啊，结果安怎呢？咱就是其实。人讲有四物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动，非礼勿好是嘛好，有他那个儒家思想的有非礼勿，刚是安尼，迄是咱讲这四是咧讲咱人的心来本一个动作哦，但是伊毋是讲叫咱肉紧甲关开哦，咱安尼做的时阵，肉紧。关起来，塞住了那个，刚刚调过大禹治水。在大禹治水之前，有没有人治水？有啦，可是为什么大家都失败？因为一种啊太累嘛，搞了大禹祥那会成功，因为一种啊疏通，用疏通的方法了，算怎么水灾怎么弄啊？所以你要把它疏通。如果疏通的是安尼个化，那个化不了，如果那化不了嘞？得招一个，以后就会变一个。你用什么因，以后就结什么果，必定要承受。啊，然后呢，就是应该是爱咱讲上天对咱较注意，较爱护咱，靠得来啊。这是有他家己的重要。当我们坚持一个理念的时候，必定要这么做，必定要这么行的时候，考验绝对会来。考验绝对会，你会招考，招考哦，所以就可以很快的就。老师讲哦，伊讲，当你太执着你的理念的时候，太坚持你的理念的时候，你会招考。不要看这个有影，因为这是和他亲身感受的。真正招考是安怎？因为一定要甲你画你心内这个角，因为一定修修修暗啊，暗角。我们在里面以为。这个是很好的，这样才叫做亲近。咱感觉自我良好，算作出现一个问题。所以呢，咱讲今仔日，在咱修炼过程当中，一寡梦，咱要开始来体验了。爱趁啥个时阵？有人讲趁少年的时阵有影，真正爱趁少年的时阵啊，少年力量较少啊。但是我年纪我都年大。各位浅显，年纪大有一个好处，什么好处？叫做有智慧，有智慧嘛，对不？智慧靠有法度站啊，站较会紧啊。所以呢，咱今仔日今仔日有智慧的时阵，爱紧张，赶快斩掉这一些东西。虽然说舍忘，各位浅显，舍忘不是丢掉，不是什么都不要，而是。你今天不要被这个东西绑住你的心，牵绊住你，让你无法度领导。写是讲咱对心去写，唔是去写外口，讲甲单调。我今仔有一百人听到师傅咧讲，要紧报喜，要紧喺外口啥，甲我讲其他来听。想说，你看你懂咱心想，是讲我不要去执着这一些东西，可是我们把它拿来善用。咱可以来使用，所以呢，咱讲第三就是你的信念要相继，虽然讲梦想，咱要舍那个妄，不是要丢掉，是咱不爱去用绑掉，不爱去用困掉。因讲英格兰讲一句，心无所住，要的是讲咱的心爱保持，我咱更多不卖力，唔好弄掉。虽然讲心无所住，就是叫做空。但是这个空不是流，不是无，不是啥物拢无爱，这个咱绝对爱
咱人有一点爱，咱咧修行，在修行过程当中，咱人有目的，甚至咱可能会讲，我是为你好，我是为你好，有影真正话是为咱好。但是当咱今仔日咱咧讲即句时阵，我是为你好，咱可想较清楚，是因为我希望你达到我的需求，我的需要。到是安尼，或者是因为我心灵空虚，我心灵空虚，我希望借着外口的物件来帮助、来填补我心里面的那一份空虚不足的地方，就是这个样子嘛。所以当咱人今仔日空虚的时阵，我们人会寂寞，我才会寂寞你吗？我会寂寞。当咱人空虚的时候，我会寂寞。但是咱寂寞的时候，我们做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。那我听过有人咧正健康、耳环，这个是正常可以接受嘛？有的人有他是，那个会做鼻环，有去做鼻环，就那不是牛吗？个人较奇怪的，他做鼻，我做鼻环的是，有人有那个舌环，我记还在嘛？我有很多会做鼻环，公文每个那大舌头嘛。我原来干嘛做一百？你怎么有办法去做那个舌环的那个动作？这些他无法度理解的，对不？人家你到底是什么感觉？对，所以讲，当咱人空虚、咱寂寞的时候，咱做出这奇怪代志出来。但是有法来想讲，咱今仔日修行，咱修，咱讲透过咱今仔日，咱会当充实咱偌济，咱会当安住咱偌济。咱会当安顿咱偌济，渐甲咱这个心目变成肃静，属寂静。有他们在讲台语讲的对不对？寂寞变成寂静，什么叫做寂静？心无我量，叫静；什么叫做静？身无妄想，叫做静。咱无妄心，行无量，无妄言。咱今仔日会当安住咱的心，咱来主导咱自己。咱来主动咱自己，因为习惯的讲话是较简单啊。这点，咱来凝神，咱来甲咱的真正无简单，我觉得这做这种无简单的对啦。做歹做，咱要做一点点，咱唔使用偌久的修行，咱靠法度突破一点点，甚至连突破都没有突破，就维持在那里。咱大家拢有学，咱人拢有听到三宝，三宝起开因，三宝起开因。当咱今仔日凝神的时候，我们做不到。这是上天自古以来不传的法宝，咱今仔日得到啊！嘛是咱今仔日咱今仔日做一个为了做事的地主，咱今仔日上殊胜的所在就是寿灵师一族，甚至有三宝可持，一定爱起开因。当咱今仔日无法度突破的时候，甚至我想要去突破这个关口，我想要度摄我自己的六根，我今天想要相继的时候。三宝拿起来用，这是自古以来不轻易轻泄的一个法宝，自古难得。今天我们已得起开因，绝对要起开因凝神，借着三宝修行，咱今仔日把咱的心凝神凝住，开六根，六根绝对要用，六根绝对要开，是安怎？咱有法度去用，咱有法度去用。但是真心真谛是，囡仔你核心爱出来，核心出来你用资金都无去用金的这个想法。我们能够做好事，我们才能够行佛法，咱靠法度度化众生。所以呢，最后时间到了，结论就是自心自度。囡仔你其实有的不难，但是只要咱会当关注在行心。自然，咱会当自信，会当自动。那么以上，这是结合咱这个身边。如果若讲了，算讲唔对的所在，就唔茫上天慈悲开恩下济。若是讲有这个受着咱各位真贤的心呢，咱结合嘛，甲咱各位真贤的好一个心呢，把咱各位真贤的甲咱订正啊，甲咱原谅。以上，感恩各位真贤慈悲，感恩。是。
感谢讲师慈悲，天道一公，坤道一公，咱在此一起开业困讲我们经，家里。